你看，姐姐，妹妹，姐姐，你终于来了。实在不好意思，之前出了一些家务事，耽误了。我就跟驸马说，你肯定能撑得到我来。姐姐，驸马跟你说过我燕国的情况了吧？嗯，子之魔国，您的糊涂父王被蒙蔽，还以为遇到了良臣，险些将王位也传给了他。我还知道，你的太子弟弟现在被抓。 危在旦夕。姐姐，驸马走了以后，子之更加变本加厉，打着父王的旗号诛杀了无数反对他的忠臣，还诬告我妄图叛国，以我挑起战争为由将我排斥在外。现在燕国百姓民不聊生，水深火热。干娘，咱这就去干掉那个子之。妹妹放心，姐姐既然来了，不打胜仗，绝不罢休。